亲爱的，你们不要走啊。那你在乎过我吗？难道这么多年我对你还不够好吗？那如果我和你妈同时嫁进水里，你会先救谁？为什么你们女孩子老是问这样的话题，有意思吗？那我又问你，如果我掉进水里面，你和我妈谁会去拼了命的救我？你不要这样子行不行？你有在乎过我的感受吗？难道这些年我对你的照顾，你真的就视而不见吗？那么好，我问你一个问题，如果今天我跟你妈同时掉进这个河里，那么你会先救谁？你们女人总是问这么无聊的问题。那么好，我告诉你，我当然不会游泳，我当然不会游泳。别走行吗？那你有在乎过我吗？难道我这几年对你的在乎你都视而不见吗？那好，我现在问你，如果我跟你妈同时掉进水里，你会先救谁？哼，你们女人总是会问这些无聊的问题。如果我掉进水里，你和我妈谁会不要命的救我？能不能不走？你在乎我吗？难道这么多年我对你的在乎你就视而不见吗？那好，我问你，这里有条河，如果我和你妈同时掉进这个水里，你会先救哪个？你们女人都只会问这些无聊的问题。那么好，如果我今天掉进那个河里，你和我妈谁会拼了命的来救我？我求求你不要走好吗？这么多年，你有在乎过我吗？难道这么多年我对你的好，你都视而不见吗？那好，我问你一个问题。如果我和你妈同时掉到这个河里，你会先救谁？你们女人老是问这种弱智的问题。那我反问你一个问题，如果我掉进这个河里面，你和我妈谁会拼了命来救我？